希望下次你能够好好的去准备，然后再唱给大家。所以其实出去表演更多是想华人留学生在当地的华人社区举办的一些唱歌比赛。就算没有成功，他是我的老朋友了，对，我们是同公司的，也算我的师妹。周深老师好。既然是师兄妹，周老师，哇，就既然那么熟，我觉得你惨了，我对你的那个要求会更高一 点，不太好是吧？不是，是因为跟之前的那个成员比，他你相对来说你会更多的舞台经验。不过我觉得他有进步，因为他是一个感性的一个小女孩嘛，所以我以为他会被吓到然后开始哭。但我觉得他刚才发挥还挺好的，我觉得是你的一个很大的进步，可以带入节奏跟状态。对，确实如一个实力女歌手。对，我没有这样说过我自己。你可能对自己有一些误解。刚才我们这个节目组的安排，你觉得说实话对你出来之后的表现有影响吗？还可以，就是有的时候你那如果今天到了悉尼，然后在那个 Opera House 里面很多国外人，你想要给他们唱什么？特别学来的这部电影在国外其实也有很好的口碑。对对对，很多外国人看完都很激动。对，就改变了一种很多年前因为互相在说你不好，你这不好，你那不是。不过他选这歌就是个会唱歌的人，那这是提亚袁娅维的一首歌，特别难唱。对，提亚，对。不同凡响。你来自不同。绝对是他最好的一个。限制到你了，我就这么形容。有些人在唱的时候是在找他的声音，或者是希望跟声音运用任何的技巧、任何的音色，特别好，就是太自如了。嗯，就声音完全在他的掌控之下。对，然后呢，我们的好奇就是，除了这样的曲风之外，其实有没有一些，比如说另外的细腻的部分啊，柔情的部分？好，其实一直有很多年的一个疑思，我们一直在玩别人的东西，你觉得我们有什么办法可以唱得比他们好吗？所以我觉得你会不会有这样的困扰或者是疑思？会有你的东西，就还是要做自己，然后你能把。好的，各位学员，刚才在台下你们都给自己打分了，对吧？排序所得到的排名，来进入宣布成绩的环节的。我们先宣布观众投票排名第七名的是，那时候呢是排名第五的。接下来我要宣布的是第四名到第六名，第六名是开开，观众投票排名与自评排分保持不变啊，你现在可以。好，第五名是。你是个很讨厌的导师。特别像洪涛，对不对？对没有，喝口水看一下。好，第五名是刘雪静。恭喜雪静，很靠前。那第四名陈旭侃。他的自评排名是第九名，然后实际排名是第四名。我想问一下，你这个过分低调的自排名是怎么排出来的？排名中呢是第十名。你们觉得会是意思是这个名次不太好，都是自己是吗？另外一个如果是得到第十名的是汪嘉诚。遗憾地告诉你的成绩也不是特别的理想。好，现在有请 Tiger 许天琪出列。许天琪给自己的排名是第二名， Tiger 给自己的排名是第八名，你们当中有一个人实际排名是第三名，第三名是属于Tiger。 我们要请出的是第十一名，这个名字不是特别 OK 了。好，温雅请出列，你的名次是第十二名，还称彭西。我要非常的恭喜他与自己的自排名
一致的彭齐燕。你们可以拥抱南半球的明媚阳光，也将直面一系列的严酷考验，其中表演最优秀的一个人将有机会登上悉尼歌剧院的舞台，唱给世界听。蛮感动的，